你曾经遇过打开门走进房间却想不起要干嘛的状况吗？或者是打开冰箱却不记得要拿什么的窘境吗？这让人超困惑的事件让我们很多人会觉得自己好像很健忘，但实际上呢，这种记忆断片的现象其实跟家里的门有很大的关系哦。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门口效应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志祺。在日常生活当中，偶尔忘东忘西是人之常情哦，像是出门忘记带手机、钥匙或者是钱包之类小物品，都是很常见的事。但如果出现走进一个地方，马上就忘了前一秒还在想的要做的事情，而且就算用力的回想，脑袋还是一片空白。这让我们很多人都超困惑，这样还算是正常健忘的范围吗？该不会自己的记忆力出问题了，或是开始担心这是不是失忆症的前兆？不过别担心哦，根据研究指出，经历过这种短暂失忆的人其实不在少数，而这也不一定代表自己是金鱼脑或是有健忘症，因为你有可能只是因为穿过一道门被门口效应影响了。今天这集我们会来聊聊到底什么是门口效应，门口效应为什么会发生呢？我们有办法不要让自己失忆吗？不过在开始今天讨论之前，先让我们进一段工商服务时间。想趁着空闲时出门走走，但又觉得要带这带那好麻烦吗？那就别错过由台湾品牌 Sliders 独家设计的 Bignex 超电力野餐行旅车。它是一台电动辅助自行车，让你在各个路段都能够骑得更省力。不仅如此它的置物篮还能够拆下来带着走，篮子本身更是电源，不只能够充手机，接上转换器之后呢，充笔电家电也没有问题。此外 Bignex 也提供2种容量电池，可以自由的搭配加装在车底前后。最高电量达到了业界顶尖的每小时1080瓦特，高达200公里的续航力。透过台湾募资专案购买呢，更享有丢车、赔新车、故障免费报修以及不限时间原厂回购的3大售后服务。快点击资讯的连接前往募资页面了解更多资讯，把握现省万元的早鸟优惠吧。门口效应又被称作是换位效应。这是一种常见的心理现象，只让一个人穿越一道门进入另外一个空间后，突然想不起自己本来要做什么的情况。根据我们查到的资料，门口效应最早呢是在2006年由2位美国心理学教授发现的。而且除了穿过实体的门可能会产生门口效应，虚拟的门也会有类似的效果。例如使用手机或是电脑打开一个新视窗或是 App 时，如果突然出现忘记自己要查什么，或是不记得为什么会点开这个软体的情况，也是因为受到了门口效应的影响所导致的。不过为什么是穿过门这个行为会让人短暂失忆呢？其实门本身没有什么会让人失忆的黑科技，而是因为穿过门这个行为，除了让人进入一个新的环境，这道门也代表着不同环境或空间的边界。我们的大脑会利用这个边界，把不同环境发生的事情切割开来，让一个空间与一段记忆互相搭配，方便储存记忆。再加上当人进入新的环境时，大脑出自于本能的反应会将注意力集中在新的环境上，原本的记忆呢会暂时被清空，空出更多记忆的空间去处理跟接收新环境当中的资讯。举例来说，当我们赶着要出门上班时，想到自己的钥匙放在房间里面，然后我们急急忙忙的从客厅走回房间拿钥匙。当我们跨过房间门时呢，大脑就会把我们在客厅空间里面想着的拿钥匙的记忆暂时的清空，专注在注意的房间里面的样子，使我们的容易因此忘记为什么要走进房间。所以导致遗忘的原因并不是门，而是环境改变这件事情。最后呢，在遗忘发生的当下因为新的环境没有出现可以触发旧记忆的相关线索，会让大脑提取记忆的过程变得困难，才导致有些人想要努力的回想最初的目的时，却只得到了脑袋一片空白的情况。那如果环境改变容易产生门口效应，那我们不是应该会一天到晚过门就失忆吗？针对这点心理学家透过一个进一步的实验，发现了产生门口效应的另外一个条件。一篇在2021年所发表的论文当中，研究团队发现，造成门口效应的另外一个隐藏原因就是分心。在这篇研究里面呢，其中有2场实验跟分心有关，因为已知环境改变会诱发门口效应，所以在这2个实验当中呢，研究团队让受试者们在多间视觉差不多的房间里面进行指定任务。第一个实验的任务相对简单，受试者需要记下房间桌上的物品，穿过门前往别的房间，之后在不同的房间里面进行随机的记忆测试。而实验1的结果显示呢，受试者的记忆表现比预期的好，并没有明显的受到门口效应的影响。研究团队呢，甚至一度以为是不是刚好挑到了一群天选之人，怎么这批受试者的记忆特别的好？
接着进行第2个实验的时候呢，研究团队提升了测试的复杂度，要求受试者呢同时做很多的事情。他们不只要记住房间桌上的物品，还需要一直来来回回的进出房间，最后还要把指定的一连串数字倒着背出来。哇，这个实验也太难了吧！最后的实验结果呢，也的确显示在任务很困难又很复杂的情况之下，大部分的受试者穿过越多次的门，出现的失误也越多，任务完成度也明显降低了。从这2组实验的对照当中呢，心理学家也发现，当大脑处在资讯超载的状况下，大脑会为了处理最主要的事情，那些相对不重要的记忆就会被自动的封存起来，让人很难回想起来。也就是说，当我们越急着、越忙乱的状况之下，门口效应就可能会越明显。例如前面提到的赶着上班，想要走回房间拿钥匙，却忘记自己到底要找什么的状况，就越容易发生。但是记忆突然断片，还是会有点困扰。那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克服的方法吗？根据专家们的建议，其实克服门口效应的方法非常的简单，就是保持专心，不要闪神，让自己专注在当下的思考上，用力的记住接下来想要做的事情。比如说，在跨越门框之前呢，可以把注意力放在我现在要做事情是找钥匙这个事情上面，就可以避免换环境与分心同时触发门口效应。另外，也可以直接大声把目的念出来，强制用声音提醒，讲出来。比如说出门前呢，念口诀、手机、钥匙、钱包来提醒自己，也是一个不错的解决办法。那如果是针对比较复杂的事情也可以透过物理工具辅助，例如花点时间写在便条纸或者是记事本上，就算不小心忘记了也没有关系，或是把可以跟记忆连结的相关物品拿在手上，就像是带着一个小型的实体记忆线索，这样只要低头就能够马上回忆了。而事实上呢，门口效应除了造成困扰之外，其实我们还能够善用它，为自己带来一些好处哦。前面提到人的大脑会因为进入新的环境而清空记忆，所以当我们在工作上面或遇到了什么样的事情卡关了，可以起身走走，换个空间休息一下，利用新的环境让脑袋暂时回归空白的状态。而且不止如此专家也表示，适度的休息片刻也能够让大脑有更多的空间运作，进而产生新的想法。而另外一个可以善加利用特点是，虽然换环境可能会导致短暂失忆但根据事件切割的原理，只要在原本的空间就能够回溯相关记忆。所以如果可以透过相同的环境创造不同的回忆，就能够让大脑更有效率的提取记忆。例如在准备考试时，如果待在与考试地点差不多的场景念书，这样子大脑在考试当下就比较能够依靠相同的环境跟情境触发读书时产生的相关记忆。换句话说，相同的环境呢，可以让整个检索记忆的过程变得更容易。如果备考时利用这点，有机会成为提高考试成绩的助力。结果我们之所以制作这一集呢，是因为我们团队的企划其实算是门口效应的受害者。他说自己本来偶尔呢就会遇到换空间就失忆的状况，但也没有多想要知道某次赶着出门时，发现忘记带行动电源，最后呢竟然来来回回进出房间了3、4趟才拿到东西。后来跟家人分享，结果得到的回应却是：怎么这么年轻，记忆力这么差，怎么可以这样子？后来呢还被迫吃了一大堆的保健品，让他很傻眼之外呢，也开始陷入自我怀疑，想说记忆力真的是出事了吗？那其实无论是我们团队成员的自身经验，或是我们在网络上面搜集到的资料，都发现大部分的人呢，对于健忘的反应都偏向负面。认为忘东忘西除了是一种记忆退化的迹象，长期下来呢，好像也只会对于生活造成不便的影响。但根据研究表示健忘某种程度上面其实代表着大脑还能够很正常运作，因为呢，适度的遗忘是一种记忆优化的过程，目的是为了产生更多的空间，进而专注在更重要的事情上。而且处在资讯爆炸时代人们需要接收的资讯越来越多，但大脑能够储存的资讯有限，所以健忘呢对大脑来说是一种很自然的现象，同时也是一件好事。如果之后又出现换了空间就记忆断片的状况，可以放宽心看待就好了。那今天最后呢，也想来问大家，你觉得什么方法最能够帮助你减缓忘东忘西的情况呢？记录下来记在手机里面或者写在便条纸上，回头看最方便，并念出来就像出门前大喊手机、钱包、钥匙一样呢，一定不会忘了。所以请人提醒最快因为多一个人帮忙留意记得的事情的几率就更大。对其他留言分享你的想法吧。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为什么过了一个门就会忘记刚刚想的事情。此外呢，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心理年龄以及错误共识效应的讨论。那么今天的这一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